妹，我是打架的孩子吗？哥，我是打架的孩子吗？欢迎一晨，欢迎范二。我咋的这么老实啊？我逗别人笑我啊？我怎么打架呢？我敢啊！你是被打的孩子，对，我就是被打的孩子。来，最后七十秒，来，兄弟们，这是个最后七十秒，真的哥，其实不是我吹牛逼，我岁数倒大啊，我除了被我爸削过，别人没被削过，都是我削他们，啊，还有我媳妇削我，来欢迎我老虎哥，真的呀，就除了这几个人就不好使，对不对啊？就当时的呀，这一块块，来，最后四十五秒。来吧，兄弟们，咱趴着有没有能往上上一上？来上趴着，咱们玩这么大华严宝地啊！命好命的，来感谢我刘潇哥，感谢我刘哥，欢迎飞哥。现在你们棒棒糖那是彻底不完美了，大哥的我其实猛龙虎，大哥我记着你，你再来一组。我记着当时我刘潇哥马上赶黄了，我记着。主播你有印象吗？这个刘潇哥啊，哥你扣不扣一，我给你报回去啊，刘哥，感谢杰哥，不完美啊，不完美，拿五二零还拿五二零打我，一点也不完美了，完让你们赢完美。那咋的是不完美呀？你告诉我咋的是不完美呀，主播？